欢迎收看44岁人生下半场换种活法，富养自己。今天做的是无发糕和桑葚醪糟。早上起床先喝一杯姜枣糕。有句老话是冬吃萝卜夏吃姜，现在人寒湿体质太多了，主要就是经常吃冰、海鲜、生冷食物，夏天吹空调，冬天都是短裤短靴，身体怎么会没有寒气呢？夏天最重要的2件事情就是养阳和祛湿，从这个胃一直暖到手，暖到脚。里面这些食材要把它吃掉的，不要浪费哦。现在刚好是桑葚新鲜上市的时候，早上让果园送了一点新鲜的桑葚过来，然后今天打算来做一个乌发糕，再来做一个桑葚酒酿，都是我特别喜欢吃的，顺时养生，天时地利。桑葚成熟时是夏季阳气外发的时候，肾阴相对不足，桑葚刚好善滋阴补水，可以养护我们的肾宝宝。对我们的头发呀，还有长时间看手机、看电脑、眼睛酸涩的都很好。让它浸泡个10分钟，再把这个红枣和桂圆一起剪碎。桑葚是偏凉的，桂圆和大枣是偏温的，所以这3个搭配起来，它的寒凉之性就平和了。但是要根据自身的情况，如果是容易口干，就多加点桑葚，少加桂圆和大枣。如果脾胃虚寒，不能吃凉东西的，拿桂圆和大枣就多加一些。把这个洗干净的桑葚打成汁，也有直接去熬桑葚糕的，但是直接熬的话，它的口感相对要粗糙一些，熬的时间要长一点，这样吃起来的话会更加细腻。看花青素含量非常的高。再放入这个红枣、桂圆干，去熬煮啦。先用大火把它煮开，然后再改成小火，慢慢的去熬它。把装桑葚糕的瓶子用热水煮一下，高温消毒，熬的这种粘稠的状态就可以了。把它趁热装瓶，放冰箱冷藏，可以保存1-2个月。经常熬夜的、精力不够用的、红色的东西不够用的、头发白的早的都可以吃它。等下来做桑葚醪糟，先把早饭给吃了，给自己泡一杯8珍粉。今天吃山药红糖馒头，还有藜麦馒头。先吃一个9蒸9晒的黑芝麻丸儿。我觉得40岁以后真的明显精力不够用，再走下坡路。所以我现在就是特别重视要多吃黑色的食物。刚刚熬的桑葚糕，你可以把它当果酱一样去吃啊，就涂在这个馒头上面，很好吃的。吃完饭来做桑葚醪糟，先把这个桑葚后面的这个杆子给剪掉。这个糯米把它提前泡发，泡发到这个手一捻，能把它碾开的这种程度就差不多了。我把糯米倒进去，开始蒸糯米饭，然后戳几个洞。这个糯米差不多是蒸30分钟，最后10分钟的时候把桑葚放上去一起蒸。那边在蒸糯米饭，我先把这个黄金桑葚茶先把它煮起来，先放1块9蒸9晒的黄金。为了防止滋润过度啊，所以我会放1片老陈皮进去，把它们一起煮。头发一抓一大把的，可以经常煮这个茶来喝。今天太阳特别好，全副武装到院子里面晒个厚被，晒完被有一点微微的出汗，黄金桑葚茶补充津液也是非常好的。从外面晒完太阳回来，刚好来喝这个茶，很好喝的，有那种陈皮的香气，然后还有一点点淡淡的甜味。再把这个桑葚铺上去，和这个糯米饭在一起蒸个10分钟。把一会儿要和糯米饭接触的碗啊、筷子啊，用热水把它烫一烫。桑葚和糯米饭就蒸好啦。糯米也晾凉了，把酒曲加进去，再加300毫升左右的矿泉水，给它换个大碗，整形好，中间挖个洞，可以观察出酒的情况，再里3层外3层的包起来，等着发酵就可以啦。好啦。